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要学编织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学习三个很特别的针法啊。首先我们看一下图解。第一个，三行边下方的球状啊，这个图解呢，我们拆分来看，首先下面也是个 V3， 也就这一行我们织的是一放三，对吧？一放三织完这一行呢，下面会显示有三行啊，一二三，有三行。然后呢，这一行呢显示的正针，这一行呢是中上三并一，我们来织一下。好，我们将这一针织三行边下方的球状。首先我们要数三行啊，以棒针上这个线圈为第一行，然后呢这个第二行、第三行，我们穿入到第三行里面，织一放三。一针正针，加一针，再一针正针。啊，这个呢就是这个三的这个地方织出来的这一行一放三啊。下面有三行，这个一，然后这个是二，这个是我们穿入的三，对吧？好，我们将线圈脱落，然后呢，三根正针，也就是正面要显示正针，那么我们在反面呢？织三针反针，好，再到正面，就是最后一行要织中上三并一。我们一次正条两针，第三针呢织正针，将正条的两针拨收。那么这个花样呢，就是三行边下方的球状啊，也是一个小球状的花样。好，接下去我们来看下一个图解啊，我们把这一行织完。下一个图解，四行边下方的球状啊，那么看了这个懂的话，这个也不难了。首先这个三的这一行呢，就是我们织一放三的这一行，对吧？这一行下面有四行反针啊，横线是反针的符号，有四行反针，那么我们来织一下。啊，比如我们这一针，我们以这个棒针上的线圈为第一行，一二三四啊，这个是第四行。它这个花样呢，就是因为下面是显示的反针行，对吧？所以它这个以反针行为正面，我们穿入第四行，穿入织一放三，一针正针加一针再一针正针啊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织的三的这一行，一放三织好了，对吧？下面有四行线圈，这一行一二三四，然后我们一脱落，接下去显示三针正针啊，所以我们反到现在正针面为反面了啊，翻到反面，要织三针反针。再翻到正面，这个就很简单了，中上三并一。啊，我们再织中上三并一。这个呢就是在反面织的四行边下方的球状啊，大家就有一点要注意啊，这个数字下面显示几根横杠，四显示几条线的就是几行啊，三个就是三行，四个就是四行，那么我们要以棒针上的线圈为第一行去数啊，这个要注意一下。好，接下去我们来看下一个三卷针，我们先把这一行织完。三卷针，我们看图啊，三针啊，这三是三针的意思。三针是什么样子呢？三针正针啊，然后呢，外面这个就好像线把这个针包裹的这个意思啊，就是形象的感觉。我们来织一下，比如说我们这三针要织三卷针，对吧？
我们呢先用一根扭针把这三针呢给挑下来，接着呢我们要用这个线啊，给它，因为它是三卷嘛，给它卷起来，我们就这样卷啊，从上往下一圈，三卷就是三圈，几卷就几圈啊，两圈，三圈啊，这个是很简单的。好，三圈拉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再把这三针呢套到右针上面，这样呢三卷针就完成了啊。几卷针呢，就上面有几根线啊，这个都不用织的，只要把线这样卷好，这个呢就是三卷针。好了，那今天课程呢到此结束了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